老板，这个是什么呀？杏仁糕麦芽糖。哦，这2个是可以拼在一起的吗？可以。那我要1份。这个怎么卖呀？1份10块。这个是什么做的呀？杏仁做的。杏仁能做成糖的样子啊？做起来就是这个是什么？杏仁糕。啊，麦芽糖。这个多少钱？1份10块。你们要不要吃啊？很好吃，很香啊。那这个杏仁糕吃了有什么作用吗？止咳化痰。哦，会用这个竹竿在咬啊？要用这个。就是甜甜的味道，但是我没有吃出什么杏仁味哎，好好吃哦。